了。俩走！你们俩跟我来。2名藤牌兵手持短刀，之后是队长，其后才是狼血兵。如果倭寇滚地袭击，避过了缓慢的狼血，就由藤牌兵负责防御。真正的攻击是之后的4名长枪兵。长枪适合攻击，但是不得近身，防御就交给藤牌和狼血。这样，也就真正的做到了扬长避短。妾，你这招可够鬼的呀！那这后边这俩是啥呢？唐霸，增加2名唐霸手，负责清扫战场。再增加1名伙夫，以后行军就照这个阵型，也便于应战。如遇大战，伙夫可以撤销，干粮随身携带。我说大成啊，没想到你我这一架还打出个新阵法。哼，那是七爷脑子好。于帅给我的兵书里就有兵器混编之阵，但是于帅不用狼血。岑岗一战，狼血实在是太好用了。妾，那你这阵法关键是在于？关键在于要正视自己。我发明的狼血也是有弱点的。过去我太倚重它了，把它成对编制，忽略了它的缺陷。这样把所有武器混编成阵，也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等赵大河的藤牌一到，即刻训练此阵。赵将军，吴副将，哎呀，赵监军，我可真服了你了呀！哎，这么多藤牌，你是怎么筹集到的？先别说筹集了，先说运输，这10日是不可能做到的。莫非你是飞过来的？哎呀，胡副将过奖了。赵某以前是义乌县令，义乌是有名的穷地方，赵某干的都是无米之炊嘛，早已经习惯了，这点事儿还是干得来的。来，进城，进城。
藤牌已经到了，咱们的鸳鸯阵也成了，这回你该放宽心了吧？不然，我总觉得还缺点什么东西。哦，还缺少东西？你是说，前面的队长拿什么兵器，还没有定下来？是啊，刀枪剑戟斧钺钩叉，刀是排首位的。队长要指挥全阵作战，最易拿刀。可是咱们这2年恢复唐刀的事儿，完全恢复是不可能了，只能造出更适合刻倭刀的兵器来。姐，那什么能比唐刀更厉害呢？兵器这东西不能说谁比谁厉害，只能说更适合。你想想，郎显就刻倭刀，他就是个好兵器。姐，你这一点可跟于帅不一样啊。前2天我新画了图纸，已经交给你嫂子拿去攻防了，应该快做出来了吧？嗯。见过当家的，嫂子。哎，按照你的吩咐，没日没夜的造，这回应该成了吧？妾，你这刀怎么长得这？要跟明刀倭刀一样，我还造它干嘛？那倒是啊。你们看，这个刀和明刀倭刀比起来有什么区别？倭刀的刀柄长，明刀的刀柄短，你这个嘛，不长不短。对啊，倭刀的技法是由棍法演变而来，所以他们是双手持刀，善于劈砍，不善于挥刺；而明刀呢是单手握，善于挥刺，不善于劈砍。我这个刀正好取中，可以双手拿，也可以单手握，比倭刀、明刀都要灵活。妾，我看你这刀好像比倭刀长上那么1寸嘛。懂兵器的人都知道，1寸长1寸强。之前我们大明军为什么屡战屡败呢？就是因为这倭刀比我大明刀长，它能劈着你，你却够不着它，必败无疑啊！来，妾，给我看看。来，妾，你这刀只开了前刃，可没开后刃，是不是攻防的工人给忘了？你胡说什么呢？图就是这么画的，我们是按图造的。哦。哎，说实话，我跟老军将想了半天，也没琢磨明白为什么要这么做。这2军对阵，制敌就在刀尖上，挥砍劈刺都靠它，这是刀尖上的功夫。这后面不开刃，关键时候就可以握它。哦，就是说，长刀可以变短刀，以作防守用。正是。这我怎么没想到？你能把这个刀研究出个长短功，我可真是服了你了。兵家之胜就在于变通，这把刀的威力就等上了战场之后，让东洋倭子们去领教吧。嗯。啊，对了，还得麻烦当家的去通知一下攻防，让他们加紧做，15日之内配发全军。得令。辛苦当家的了。哎，对了，这兵器啊得有魂，要有魂得先有名。哎，你想想取个什么名？斩倭刀，哎，或者叫大长破阵刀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还能想出一点更难听的吗？我看就叫他戚家刀。戚家刀，好，就叫戚家刀。嗯。徐先生，王小姐啊，别怪在下多嘴。这王直和徐海不同，王直和日本人狼狈为奸，而徐海呢，仅仅是倭寇手里的一枚棋子而已啊。先生，这是我写的归降书，请先生收好。啊，这是我准备的干粮。给先生带着路上吃。先生，赶紧走吧。小姐，
你做的这是利国利民的大好事啊！先生尽可放心，一切由本小姐来安排。俏儿，先生，赶紧出巷道，出后门向右转。徐先生，在下替部长大人谢过小姐。俏儿，俏儿，俏儿，俏儿。哎，起来吧！谢将军。此刀，本将军已命名为戚家刀，就是为了对抗倭刀而造。之前为何我们和倭寇近身搏斗时，我们大明军屡战屡败呢？就是因为他倭刀比我大明刀长，他可以劈到你们，你们却够不着他，必败无疑。倭刀善于劈砍，不善于挥刺；大明刀只善于挥刺，不善于劈砍。戚家刀可以单手握，也可以双手拿，比倭刀、比大明刀都要灵活。希望众将士从今以后勤练此刀，让倭贼在战场上也尝尝我戚家刀的威风。杀倭寇！杀倭寇！杀倭寇！报！戚将军，何事啊？上次那个欧阳将军正带着一帮人往校场走呢，谁也拦不住，恐怕是来挑事的。所带何人？他带了10个人，不是上次的僧兵，个个拿着兵器，看来来者不善。齐兄，别来无恙吧？欧阳兄此行有何贵干？哈哈，贵干谈不上。上次你我2人分别，不知齐兄可曾记得？你邀我来看你所练之刀，小弟这次来不过是赴约罢了。正好，此刀已成，今日配发全军。欧阳兄来的正是时候。我听他们说，你所练之刀源自倭刀，可有此事？是，也不是。齐兄莫不是求胜心切，急功近利了吧？我华夏武学博大精深，老祖宗留下的东西数不胜数，你为小弟不敢。这样吧，上次你我2人斗过久了，现在当着所有武林豪杰的面，当着你所有戚家军的面，你我2人斗斗武，如何？若我赢了呢？再不搅扰。若我输了呢？挥刀起劲。请。
我原以为七兄是个光明正大的男子汉，没想到你也会用这种卑鄙的手段。是呀，就是啊，这个大将军还用这种手段，不是个光明磊落的人，不过是用的阴招。算你赢了，欧阳兄，临阵大怒，那可是大忌啊！你是学武之人，讲究的是光明正大。我是带兵的，兵者，诡道也，什么都不重要，制胜为先。我刚才所用的手段，都是倭寇对付我大明朝用的，不择手段，无所不用其极。我明白，如若是在战场，我早已毙命。服不服，已经没有意义了。欧阳兄，你今日是想来试试我这个刀的，那我就用这把刀，再和你好好的打一场，如何呀？领教。请。太厉害了！好，我输了，告辞。欧阳兄，且慢。还要怎样？诸位，你们说我戚家刀学的是倭人之技，尔等都错了。你们别忘了，倭刀也是学我的中华唐刀。我打造戚家刀，也算是传承了唐人之技。如今戚家刀已经练成，比倭刀长，比倭刀强，正好能够克制倭刀。你们说，这是不是我们老祖宗的东西？对呀，是我们老祖宗的。对，确实是咱们老祖宗的。我刚才侥幸胜了欧阳兄一招万式，我用的是于帅的功夫，正宗的少林武学，中华技艺。我用的戚家刀，也是由我中华唐刀演变而来。你们说，怎么能说我戚某人偷了倭人之技？应该是他偷了咱的。对，是啊，就是咱们的东西。如今国难当头，大敌当前，我们习武练兵的，应当以保家卫国为己任。我们面临的战场，没有输赢，只有生死。欧阳兄，你的执着，戚某深知。戚某的一番苦意，也望你能理解呀。罢了，道不同不相为谋。自此以后，你戚将军就用你戚将军的法子抗倭，我欧阳申就用我欧阳申的法子制敌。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吧。欧阳兄，
戚某还没道别呢。如今倭奴未灭，海波未平，你我还有再见的时候。珍重，珍重。这是在做什么？招亲呢？哟，徐爷。亲？谁敢提亲，我先3刀6剐了他！谁呀？谁呀你？都出去打听打听，老子叫徐海。徐爷。走。今天不把这事说清楚，咱们没完！我们已经成过亲了，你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成亲？你那也叫成亲？成亲是光明正大的，不是偷偷摸摸的。好，好。如何叫光明正大？就像这样，穿戴着凤冠霞帔。你少拿官府那套来要挟我！我哪里是在要挟你，我这是在帮你呀。你这是在帮我吗？徐海，你老是怕步王直的后尘。其实你和王直不一样，你哪有他那么狠呢？你也没有他那个手段。他根本就没有归降，他那是想救回妻儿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回日本，他王直在日本有田宅，有封地，你有什么？你一无所有。你只不过是他们手底下的一枚棋子，你到现在还不明白吗？你以为长谷那帮人真的可以给你日本人的爵位吗？你白日做梦啊！说的也是，这事儿长谷跟我提了好几次，这么长时间也不见有什么动静。这不就对了吗？他们那是给你画一个大饼，他们那是在要挟你呀。如今，岛夷蹂躏我们浙海这么多年，老百姓受了多少生灵涂炭之苦，你却还和他们一样，沆瀣一气。你是大明的子民，你的根在大明。徐郎啊，徐郎，你可千万不要做那个千古罪人呐！那你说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向朝廷表忠心呐！哼，表忠心？我向来与官府无任何来往，如何可表？这个不难，难的是你是否真的下定了决心。怎么了？唉声叹气的。这个兵练得越好，
我就越发愁啊。兵练得好还发愁啊？我说啊，自从你当了这个主帅之后啊，成天都是愁眉不展的，何至于此啊？我是担心这个兵啊，再这么练下去，可真就成了我戚继光的军队了。不是，戚家军，不是戚继光的军队，那还能是谁的军队啊？哎，夫人，切莫这么说。哎，别动。夫人，这个戚家军是我戚继光所创的，也是我戚继光所练的，但他绝对不能是我戚继光的军队，这是大明朝的军队啊！大明朝的军队。哎，你跟我说这些啊，我能明白，可是你的那些士兵们，他们能懂吗？就是啊，所以我想，这个新军刚成立，让他们这个想法在将士心中还未生根的时候，让他们明白这个道理。当兵的最重要的是明白自己为何而生，是为何而战。哎，我们俩写首歌吧。写歌？对，写首军歌。将士们，这首军歌的调已经交给你们了。我们的军歌就叫凯歌。咱们不是礼部吹拉弹唱的，调要是错了，我不怪你们，慢慢学。词儿要是错了，杖责30。将士们，军歌唱起来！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别干！都给我闭嘴！你们统统把钱财都给我交出来！不然的话，你们就会像他一样。
传令，集齐全军。戚将军，这家家户户的大门紧闭，看来很是戒备啊。我也看到了，这个村子是户户有人，可是都紧闭门户，为什么？因为百姓怕了，怕倭子，怕官兵。倭子是杀百姓的，官兵是杀倭子的。军民应该是鱼水这样的感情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如果我们当兵的心中想着老百姓的安危，念着老百姓的生死，他们怎么可能不拥戴我们？我戚家军就是要树立自己的军威。传令下去，冻死不拆屋，饿死不掳掠，违令者，军法论处。冻死不拆屋，饿死不掳掠，冻死不拆屋，饿死不掳掠。不要啊！后背的，直直开的。将军，将军，赵监军，有没有人违反军纪啊？启禀将军，全军无一人违纪。咱们戚家军都是好样的。七爷，为何我们不速战速决，趁着雨天偷袭呢？大雨泥路难行，敌众我寡，此时偷袭并非上策呀。将军，据刚才探子回报，5里之外的村子，倭寇正在那边大肆屠杀。那我们，戚将军，咱们还等什么？我陈大成愿做先锋，前去杀敌救人。我戚家军是支新军，还没有经过实战，不可贸然行事，只可探明敌方的优势，要么不打，要打就打他们一个出其不意。出其不意？对，此地靠海，地势平展，适合布阵。我戚家军军容军纪和以往大明军大不相同，再加之敌我交战之时，我军摆出鸳鸯阵，这对于倭寇来说，我军就是一支骑兵了。我们要么就不打，要打就把他们打痛、打怕。这是我戚家军成军以来的第一仗，对我戚家军至关重要。我戚家军今日是，以后也必须是一支打不败的军队。出师必胜，首战必捷。是，得令。你快看，那好像是咱们大明的军队呀！他们怎么站在雨里呀？怪了，真是怪事啊！请问军爷，你们可是大明的军队？老人家，这正是大明的军队啊！哎呀，不像啊！我们这儿啊，是倭子来了倭子抢，兵爷来了兵爷抢。我活了这么大岁数，还从来没见过不抢民财的兵爷呀！老人家，乡亲们，我们正是一支只杀倭子、不抢民财的大明军队。这都是好人啊！哎呀，总算把你们盼来了。
兵爷，你是不知道啊，前面那几个村子的人都让窝子快杀光了呀！是啊，老人家你放心，这把窝子长跑不了几时了。好啊，将军呐，那就请你带着这些恩人们进屋避避雨吧。老人家，本将军向您行礼了。可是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如果军纪不严，令行不止，必将军纪涣散，这如何杀敌保民呐？那既然如此，就请将军进屋休息吧。哎，是啊，将军，你是将军大人对吧？不能和士兵一样冒寒淋雨啊！进屋喝点茶，暖暖身子。对呀，将军，我就求你带着这些恩人们进屋避避雨吧。对呀，将军，进屋避避雨吧，喝点茶。乡亲们，乡亲们，你们看，我戚家军一兵一卒都遵纪守法，绝不扰乱民居。你们的祠堂、茅屋，我们都不进去，我们宁愿冒雨、露宿受寒，是因为我们戚家军的军规是冻死不拆屋，饿死不掳掠。你们让我这个当将军的去你们屋里避雨，试问这千人戮力，吾心何忍呢？老人家，乡亲们，你们的心意，我戚继光心领了。但是，我要和我的将士们同甘共苦。我戚家军谢过乡亲们了。大明有了戚爷这样的将军，有了戚家军这样的军队，是我大明的福分，是我百姓的福分呐！就是啊，谢谢戚将军，谢谢戚将军，谢谢戚将军。这是我戚家军初出茅庐的首战。你们3个人各自有非常重要的任务，记住了，一切照我的吩咐去做，不用跟下属解释任何问题，其中的关节只有我们知晓。杨文，和龙山所一样，最强的700人给你，你从北部绕行，多走2倍的距离，绕过整个密林地区，在湾口村的北部集合。上去就打300斧，打痛了就跑。将军，才300斧啊，能不能再多100斧？等总攻的时候再打。你很可能要遭遇倭寇的全部主力，切勿莽撞。你毕竟只有700人。得令。赵大河在。你我率领1000人，从西部绕行。你要做的，是看管好每一个士兵，不得有任何人掉队。我们要做到神不知鬼不觉。得令。剩下的1300人，由胡守仁率领。得令。1300，戚，你让我带1300人去打仗，我怎么能行啊？谁让你打仗了？你只要好好过好元宵节就行了。哎呦，我真是服了你了！你让我带着1300人过元宵节，怎么庆祝元宵节？你总该会吧？我会啊，不就是祭祭海神，唱歌跳舞，吃饭喝酒吗？你们是可以抱着酒坛子，但是里边只能是水，不能饮酒。
这又是为何呀？各种细节我慢慢跟你说，切记，事无巨细，照我说的去做。